假设你住在拥有5000年文化的伟大国家，但是被困在自己的家中好几个礼拜都没事情做，你会做些什么呢？打打麻将应该不奇怪吧？问题来咯，要是被当局抓到，代表你很可能会遭到文化大革命风格的公开羞辱。微博上的影片显示，重庆市核心镇有4个人开心的在街道中间散步。哦，不过他们的肩上还扛着麻将桌，而且后方还跟着一台警车。为了要给他们打气，还有要大家有正确的态度，一名员警很用心的拿着大声公在旁边喊着，疫情期间禁止打麻将或打牌。当然民众看到这样的影片都提出质疑，当地政府官员便解释，这个不叫游街，叫训诫。可是看起来就像是在游街示众啊。全国警察最近还要抓打麻将的人，不过这种惩罚方式有用吗？那可不见得哦。